男星王鹤棣今年凭借《苍兰诀》爆红，直爽不做作的性格也收获不少粉丝，一举一动都备受关注。而虽然王鹤棣外形高冷帅气，但私底下却被粉丝称为笨蛋帅哥。近日微博上流出一段画面，只见王鹤棣在拍摄形象照，上一秒还在摆着酷帅姿势拍照，没想到下一秒一个移动，竟误入新人婚纱照镜头中。他发现后不忘要道歉，随即迅速离开现场。搞笑事件让粉丝笑翻，也可以看到王鹤棣自己也笑歪，边笑着拍手边离开。画面一曝光，王鹤棣误入婚纱照拍摄现场也冲上热搜，网友纷纷留言太搞笑了，王鹤棣笑料酷加一，这歌每次都好搞笑啊。